洗脚，城主夫人说洗脚盆也是用她的嫁妆买的，她拿回去了。什么？连个洗脚盆都不给我留下？你真的要出征花园城吗？你要是敢出兵，我就休了你。笑话！休书？我先休了你，我忍你很久。女人不能带兵打仗，你大概忘了，当年被我打倒，连马都跪下了。你也不要忘了，你还是城主夫人。城主夫人，我也已经做腻了。既然是你给的荣耀，不要也罢。从今日起，我就是花思君，不再是城主夫人。我有我自己的荣耀。反了，反了，反了！母亲，全都反了！父亲，硕儿，为何父亲没有心机，还会心痛至此？啊！我这儿媳妇娶的，我妻离子散，家破人亡啊！这花园城的女人，当真是红颜祸水呀！你怎么解这么久还解不开？以前一直给我更衣的侍女呢？城主息怒，禀告城主，那是城主夫人的陪嫁，已经跟随城主夫人一起回思君府了。行了，我自己来。你去帮我端盆热水，我要洗脚。洗脚，城主夫人说洗脚盆也是用她的嫁妆买的，她拿回去了。什么？连个洗脚盆都不给我留下？那你不能拿个新的来吗？从前采买物件都是城主夫人安排的，现在城主夫人走了，谁也接不了手啊！一群废物！传令，让少君来见我。这点事儿你总能干了吧？是。